刚刚从美国出差旅游回来，回到湖北武汉，不吹也不黑啊，说几句肺腑之言。去呢是过去玩的，回来呢是说实话，心里面有一些感受吧，和我们之前所了解到的美国完全不一样。我现在在武汉的这边长江大桥下面，可以看一下啊，这江面上好多船只，对面的高楼大厦林立，感觉美国呢像个小县城一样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美国那边的房子还没有武汉这边的高楼大厦多。美国除了纽约和洛杉矶那边有几栋高楼的话，其他地方真的像那个农村一样的房子呢，都是很老旧的，特别是他们的农村地方呢，就是上世纪30、40年代的老房子。如果你们经常上网的话，看到网上的人都在美国生活的朋友都知道，那边的房子说实话，租金又贵，像那种老房子，上世纪的房子，而且现在如果租的话，租金特别特别贵啊，一个月租金至少是7、8千美金一个月，折合人民币好几万呢。因为那种属于独栋别墅嘛，对不对？买的话大概也就50、60万到70、80万美金一栋。这边呢，里面好多人在里面喝茶呀、吃饭啊，看到没有？真的是人山人海的。不得不说，武汉这几年发展真的是很快，城市的地铁、房子的高楼大厦建设完全不输上海了。然后这里面可以供人们休息啊。在美国呢，早上呢基本上都是坐在一起啊，然后喝点拿铁啊，然后呢喝点咖啡啊，吃点面包啊。他们中午都不吃饭，也不吃主食，就吃一些汉堡也不吃，最多呢就是吃点那个糕点或者是面包、热狗之类的。只有到晚上的时候啊，他们才会聚在一起聚餐，像吃什么牛排呀、面条啊之类的才会这样吃，汉堡包啊。在美国那边饮食真的很不习惯，不过那边还有很多中餐厅啊，很多华人呢过去开中餐厅，然后那边的中餐厅啊很贵的，消费真的是很贵。然后在美国那边，说实话，看到的景象呢，完全让心里面跟以前想象的完全不一样。美国并没有大家想象那么好。出门呢，比如说你钓鱼的话，在河边钓鱼啊是要有钓鱼证的，然后路边的花花草草不能随便乱摘，摘的话可能要罚款，因为它都是有主人的。遛狗的话，有狗屎要自己带回家。在美国那边的话，就是这样的一个情况。不知道你们听完之后有什么感受？说实话，美国呢还有很多流浪汉，美国的流浪汉呢非常多，而且他们可以随意睡在别人店铺门口。如果店主去驱赶的话，流浪汉可以起诉他，说不定还能得到一笔不小的一个赔偿的。在美国为什么会有那么多流浪汉呢？主要是得益于美国那边的一个移民文化，很多人都想着去美国啊，说去赚美金，但实际上到了美国之后才发现呢，你学历不行的话，很难有一席之地，找工作困难，基本上前1、2年你找不到工作的，只能在华人老板的餐馆里面打工。在美国那边呢，说实话，年轻人都是很独立的，在18岁刚成年就要跟自己的爸妈分开住了，跟咱们国内完全不一样。所以呢，你在美国可以看到很多年轻人呢，就是自己租房子。美国人的消费观非常的那个的透明的，手上基本上没有什么现金，没有什么积蓄，可能连200美金都拿不出来呀，也就是1000多块钱人民币。主要是他们喜欢透支生活，提前消费，像那个信用卡呀、花呗啊之类的东西啊，就是从美国流传过来的。然后美国人呢都是月光族，存不到什么钱。虽然美国人均 GDP 很高啊，但是给我的感觉就是，可能表面上光鲜亮丽，其实背地里面乱糟糟的。说实话，美国的城市建设真没有咱们国内好，还甚至没有咱们国内3、4线城市好，因为他们的城市建设发展的比较早。就拿武汉来说，武汉的高楼大厦真的是远超了美国的一些主要城市，像美国的纽约、华盛顿，然后硅谷那些地方啊，还有加州，他们的发展比较好一点。在美国的地铁里面基本上是没有信号的，因为美国的5G 网络普及的本来就不高。再包括美国那边呢，还有地铁上面呢很乱，地铁上面都已经包浆了，有时候如果是软的、做皮的那种垫子、布料的，拍一拍还会有灰。在美国那边，说实话，人们看着是笑嘻嘻的，实际上每个人内心都很慌。在美国，每个人都有人人自危啊，真的是为人人自危。美国那边，然后这边是武汉啊，可以看到两江游览。然后，如果大家想看一看老房子，在美国那边老房子啊，其实来武汉的江汉路步行街，你就能看到很多老房子，还有上海的外滩也是的，可以看到很多老房子。